对于退休的人生财务规划，你有一些建议？对对，我是有些建议啦，因为我觉得我后来在写这本书的时候，我就在回想我这一辈子是怎么过关的。那当然，因为我爸爸从大陆来，那你看我们是小康家庭，那我们家其实子女还蛮多的。我常常就看到我妈妈会，你家几个子女？我们家四个耶，对，所以每次要交缴学费，因为我是老大，所以缴学费的时候，我都看到我妈妈从后门出去了。因为要去借米借油，因为那个年代是可以借米的，可以去赊一些油啊，赊一些酱油的，然后下个月等我爸爸钱来的时候他才去还。所以 每次我妈妈开后门的时候，其实我是长女，我特别有感觉，心里知道。对，可是我在写这样这本书的时候，我发现哎，我的人生为什么是可以过关的，我觉得有几个重点。第一个重点是我没有变成女神卡卡，就是钱都卡在保险里面。因为有很多人，其实像包括我过去很多的朋友，我发现他们都有钱，可是卡在保险里面，就太多的储蓄险，然后太多的不是保障型的保险。所以甚至我有一个最好的朋友，他先生过世的时候，他连那个寿险的金额都没有，所以你知道他房子就被拍卖掉了，因为缴不起房贷，他全部都是储蓄险。他买了一堆，可是这个储蓄险只能我到期把这个钱还给你，没有任何的利息。可是寿险是我死以后我可以拿一笔钱，拿这笔钱可以把我的房贷缴掉，可以把我的小孩抚养长大。因为大概人家的现在台湾的寿险大概就是800-1000万的，所以把房贷缴完是 没问题的，把这个小孩养到大学毕业是没有太大问题。他没有买，他连这个基本的寿险都没有买。所以我觉得第一个，我的保险没有乱买，所以我没有卡住，就是钱被卡住，所以我说我没有变成女神卡卡。那第二个，我觉得我在正确的时候有买到房子。那时候就是在 SARS 的时候，那时候我确定，对，我确定我不会移民，我也确定我爱台湾，我也确定我小孩长大我需要换房子，所以那时候我是戴个口罩然后去买房子。哇，好冷静哦。对，其实那个时候大家事后回想说，哎呀，早知道那时候都去买房子。对，可那时候其实那个时候的恐怖气氛比现在还严重。对，大家都不知道能不能活到明天或者什么的，会不会受感染。你知道吗，那时候我其实错过一次最好的机会，不过这样讲就暴露我的年龄了。你记得有一次以前有一个什么1995闰什么闰八月，所以那时候都说飞弹会打过来，所以那时候我就已经很想买房子了。那时候我就看在那个东王汉宫，那好多的房子都要卖，在那个松山机场的附近。对，可是那时候就跟我讲说飞弹如果打过来那台湾就没了，所以那次我错失那个机会。所以到2003年的时候，我发现我绝对不给自己就是再错失这一次机会，一定要好好把握。所以那时候连我妈妈都很担心，我家人都很担心，包括我先生也很担心。我就说我就是要买，而且一定会大赚。然后果然从2003年大反弹，然后2004年开始我们 SARS 过去之后，我还接了很多的那个房地产的讲座，因为我敢去，我敢买了，我就敢叫别人去买了。是，所以后来就你看15年的大多头行情，涨疯了。对，所以我觉得那时候大胆换屋，我也觉得让我的财富过关。然后第三个真的就是张老师讲对了，我这个人是很纪律取向的一个人，我只要达到那个目标我绝对不贪。因为我觉得有一个投资大师叫四川银藏，那大家都知道巴菲特，可是我很喜欢这个日本的股神，他讲了一句，四川银藏，四川银藏，银哦，金银的银，对，银藏。他讲了一句话，他说吃饭八分饱，没病没烦恼。他是一个股神，然后讲这句话意思叫我们投资的时候鱼头鱼尾不要吃，吃中段就好了。所以我也从他这边得到了很多，所以在出生段的时候我可能不会赚到很多，可是到我觉得我赚够的时候，我不会再留恋那最后的一点点。比方说大家都说你没有卖到最高点，我说我卖到我最高兴的那一点。对，不一定要卖到最高点。然后比方说现在我也建议大家每一个人都要买台积电，可是你今天如果买到了530块的台积电，它跌到400块，你痛不痛？痛。那你卖还是不卖？如果你又需要用钱，那你问我台积电是不是好股票？好。它会不会到600、700？有可能。可是你现在就需要用钱，你就不可以买台积电。那这个纪律就要做好。偏偏台湾现在想退休的人都是有钱人，都想要去买，然后年轻人呢都不敢买，因为那个太贵。所以我觉得要能够把它过关，这是很关键的。然后你还说一个指标，退休要有一栋
没有贷款的房子和现金2000万。因为我去做了一个非正式的调查，就是说你觉得怎么样的一个状况是你觉得很安全，大家都认为2000万，我觉得合理，有人跟我讲3000，有人讲5000啊，我觉得2000 OK。 那第一个是无债，无债拥有一栋房子，如果你还有房贷，我觉得你那有债务的。一栋房子是为什么？你记不记得在这个节目当中我们也讲过下流老人。那什么叫下流老人？就是哎，我没有钱买房子，然后房东现在不租给我，如果你今天年纪比较大，他可能不会租给你，那 你要住哪里？你要住安养院吗？你要住养老院吗？因为我喜欢在我的自由住宅。住安养院可能比自己租房子要贵，要贵要贵，因为还有什么医疗，还有吃饭，还有照顾的一些费用。所以我说你一定要有一间的房子，有一间的房子，然后大概2000万。那2000万的现金的话，我在想，如果你能够找到4%到5%报酬率的工具，那大概你看，如果5%2000万。100万，那除以12个月，哇，一个月可以花8-9万，那很舒服了，那真的就是很舒服过日子。我觉得人生如果有一张财富的好牌，麻烦你一定要放到你的退休生活再来过，你不要在30岁就要把这个财富牌亮出来了，然后就没了，到最后晚景凄凉。所以财富那个好牌一定要放到比较后面一点。